在 Canva 的应用程式生态里面藏着一些能够真正提高你设计效率的免费工具，但是很多人还没有发现。这期影片会分享给你五个非常好用的并且能够去免费使用的 Canva 应用，让你设计变得更加轻松更加高效。 How's Grayson， 这频道是要放关于 YouTube 频道语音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次分享三部影片需要记得订阅频道。那首先第一个应用叫 WarBrush，它可以让你进行扭曲或者变形图像或者元素，比如说你图片上面衣服它是比较奇怪的出现的，那么你就可以使用这个功能去调整一些角度，或者说你看到一个物体它是不对称的，那你也可以使用这个功能去进行调整。那想要去开启 Canva 的应用程式呢，你可以先来到首页上面，然后呢点击应用程式，然后在这边呢你可以搜寻应用程式，你可以搜索这个 WarBrush，然后就可以选了这应用程式了。那现在呢我就打开了 WarBrush 的功能了。那这边呢我准备了一张图片，比如说我觉得这个图片里面这个女生的裙子它是不够饱满的，我呢就可以去使用 WarBrush 里面的功能去让它变得更加饱满一些。我可以选这个 Warp 功能，你可以调整两个数值，一个呢就是笔刷的大小，你可以把它变大或者变小，然后呢就是笔刷的强度，强度越大呢它的效果就越明显，强度越小它的效果就不明显。那我想把裙子的这一边呢去变得更加蓬松一些，所以呢我就可以在这边去涂抹一下。你可以看到呢当我涂抹一次之后，这一边的裙子明显就更加蓬松一些了。如果说还是觉得效果不够的话呢，你可以首先先增加这个笔刷的强度，比如说我增加到了85，然后呢我可以再涂抹一次。你可以看到当我再涂抹一次之后呢，它的蓬松度就更加好了，所以呢在这种情境下面你就可以使用 WarBrush 这个功能了。但它还有其他两个功能，一个是 Grow 还有 Shrink。 那这两个功能呢就是能够让你对于某个元素呢进行放大，或者说呢对某个元素进行缩小。那比如说你可以看到这边呢我有一盆花，但是我觉得这个花的量是不够的，我想让它更加饱满更加多一些，那我就可以选择 Grow 这个功能。也是一样，你可以调节笔刷大小还有笔刷的强度，在这边我就可以涂抹花的位置。你可以看到当我涂抹这些之后呢，这花的量呢明显是更加多了，然后呢也是更加饱满突出了。那假如说我不想让它这么大的话，可以选择 shrink 就把它缩小，你就可以看到当我使用 shrink 这功能，那这边花的体积呢就缩小了，就没有那么多了。所以这个功能呢大家可以去使用一下。那接下来要介绍 Framebird 应用，这个应用它的功能也是非常强大的，它可以直接让你在图像上面去进行绘制，可以模糊特定的区域，你可以添加颜色覆盖，也可以对某些区域进行像素化的处理，它可以应用在不同场景里面。如果说你想隐藏某些信息，或者说你想增加一些运动的效果，去增加一些视觉的趣味，或者说你想突出视觉里面的某个元素，都是可以使用这个功能的。那这边我在 Canva 的应用程式里面呢去搜索 Framebird，就可以找到这应用了。那你首先呢是需要上传或者选择一张图片的，那这边呢我就加入了一张图片，我可以选择 Add Image。 那这边会有三个选项，就是 Brush 也就笔刷， Shape 就图形， Text 就是文字。那首先我们看一下笔刷，那对于笔刷来说呢，我们是能够去加入模糊效果，或者说去清除掉某个元素的。那如果说我们要加入模糊效果，首先呢我们可以改变这个笔刷它的大小，可以把它变大也可以变小，也可以呢去调节笔刷它的羽化程度，羽化程度越大的话呢，它的模糊的边缘呢就更加柔和。那比如说我想要去模糊这些文字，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文字呢就加上一个模糊效果，可以再涂抹一次，那它呢就被完全模糊掉了。那在底下呢你可以选择它的模糊效果，有很多种你可以选择，比如说可以选择运动模糊，那刚才模糊的效果呢就变成这样的运动模糊效果了，也可以变成马赛克的形式，你就可以看到就变成了马赛克的形式了。底下呢也可以调节它强度，然后呢会有更多选项，你可以调节它不透明度，或者呢是反向的模糊，你就可以看到除了刚才我们涂抹的区域，其他呢都是模糊效果的。那如果说你想取消刚才的一些效果的话呢，在这边你可以选择 remove， 我要取消这边的模糊，你就可以看到刚才的模糊效果呢就没有了。或者说你想完全去除掉对于这张图片里面所有的模糊效果，你就可以选择 clear，那所有的模糊效果呢都没有了。接下来一个选项呢就 shape， 你可以加入图形的模糊，比如说加入一个正方形它的模糊，这边呢就有个正方形了，然后你可以移动它位置把它变大，比如说我要盖住这个人的脸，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人的脸呢就被模糊掉了。也可以选择三角形移动它，
你就可以看到这边的区域呢就被模糊掉了。还有呢就是文字，你可以使用它去加入一个文字的效果，这边呢可以更改文字信息，那你是可以输入中文的，然后呢可以更改字型，那这边呢我更改了一个字型，然后呢你可以选择对齐形式，以及呢如果说你有两行文字的话呢，你可以更改字和字之间的行距，接着呢就可以选择 Add Text Blur， 这边就可以看到它就变成了一个字的模糊效果了，不是特别清楚，但是它的效果呢就是去透过文字去变成一个模糊的形式，大家呢也是能去尝试一下这个功能的。接下来要介绍一个应用叫 Texture，它呢是能够去给你照片去增加一些粗糙质感，为你设计去增加一些深度和特色。那这边我就打开了 Texture 它的应用程式了，你可以看到会有不同的质感你可以选择，比如说像纸样的质感的可以选 CR。 那这边呢我准备了一张图片，它是这样的形式的，那我可以选择这样的质感去看一下，你就可以看到我图片立马增加了这个效果。这边还可以调节它数值，比如说调节这个中间的大小，你一看到就会有这样的形式，或者说呢去进行旋转，你就可以看到我就进行旋转了，然后呢可以调节它透明度，当透明度越小的时候呢，本身它图片的效果呢就越明显。那你也可以选择不同的应用程式，这个呢就直接叠加，或者说呢你可以选择这个应用程式去看一下，那它呢就会有这样的效果，或者说呢去加深，你可以看到会有一个这样的效果，这个呢大家都是能去尝试一下的。那还有其他很多类型你可以选择，那比如说我可以选这样类型的，就可以看到就会加上一个这样的形式了，也是能够去调整它的一些参数的。那接下来一个应用呢是 Design to Image， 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应用，但是呢它是能够去大大的去加速你设计的进程的，它能够直接把你设计去转换成 JPG 或者是 PNG 的格式，并不需要你去额外的下载，我认为这个功能真的能够帮助你节省很多的时间。那比如说在这边呢我准备了一张海报，然后我想把它去放到这个模板里面去进行更好的展示，那如果说是传统的方式的话，我就必须要在设计好之后选择右上角的分享，然后呢选择下载，这边选择文档的格式 PNG， 然后呢选择这个设计的页面，再选择完成，最后一步呢就选择下载，然后再把下载好的海报去导入到 Canva 里面，接着呢再导入到这个模板里面才是完成的。这整个的过程呢就有非常多的步骤，但如果说你知道运用 Design Image， 那它就能够去大大节省的时间。我在做完海报之后可以打开 Design to Image， 然后选择 Convert to Image， 我可以选择它的格式 PNG 或者是 JPG 都是可以的，然后呢你可以选择尺寸，如果说你是 CarPod 的用户的话呢，你可以在这边去进行更多调整，比如说将档案大小去限制在多少 KB 以内，压缩档案的品质，或者说你想变成透明背景都是可以的。那如果说你现在还不是 CarPod 的用户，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获得 CarPod 的30天免费试用，就可以体验到 CarPod 里面提供的各种功能以及各种高级的素材了。在选择这个页面之后呢，选择完成，然后呢选导出，那现在呢它就把我刚才的设计呢就变成图片了，我是没有下载的。然后回到这模板里面，选这个 Add Current Page， 你就可以看到这图片呢就到我这个设计里面了，然后呢可以挪动它，就运用到了我这个样机模板里面，就让这个海报变得更加真实了。接下来应用程式它叫 Reshape，它能够以几种不同的方式来改变图像，让你图像能够更好的适应在你设计里面。那比如说这边我找到一张图片，我想要把我一张设计呢去套入到这个 iPad 里面，让整体展示效果呢更加真实，我就可以使用 Reshape 这个功能。那为什么刚才我的海报能够嵌入到这个画面里面呢？是因为我使用了一个功能，可以来到应用程式，这边呢有个样张功能，它呢是能够提供一些应用场景，然后呢你可以把你设计去套入到里面，比如说找到电脑，这边你可以看到电脑上的画面呢都是有这样的形象的，就代表你能够直接嵌入你的设计到这电脑里面。那假如说我找到这张图片呢，它并没有这个功能，它就是一个纯粹的展示，那我如何做到让我的设计去适应到这个 iPad 里面呢，去调整它角度呢？我们就可以使用 Reshape 这个功能了。我现在呢导入了刚才我的海报，然后呢找到 Reshape，这边呢它会有不同的选项，那我建议大家呢都可以去尝试一下它具体的效果是怎么样的。那我可以首先呢去把这个海报呢去放到这 iPad 上面，然后呢去调整一个角度是比较适合于这个 iPad 上面的，然后也可以稍微调整一下它的大小，尽量呢是跟这个 iPad 一样大的，然后呢就可以选择调整了，可以首先选择 Distort， 那也可以看到这上面呢会有很多个点，那可以首先先调整它的四个点，对齐 iPad，
那你可以看到这上面呢就跟 iPad 一样了，然后底下呢也是一样去调整。那大家要注意呢，你调整的角度呢始终是不能够超过本身这个海报的尺寸的，然后底下的角也是一样去调整。那现在呢就基本上看到我的海报呢就跟这 iPad 的大小是一样的，而且角度呢也是一样的了，就可以选择 Save。 那这个呢就是整体效果，你可以看到整体的效果呢还是比较真实的。你就能够去透过这样的方式呢去调整你本身图片的大小还有它的角度，去适配不同的场景。如果你还没有开完账户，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开始使用，并且能够解锁 CarPro 的30天免费试用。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关于开完教程，你可以点这播放列表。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这部影片点赞，一定要记得订阅我们频道，追踪我 IG。 那么下期影片见，拜拜。